如何制作纸蝴蝶六？美丽的蝴蝶五彩缤纷，让人爱不释手。今天几分钟网来教你做漂亮的蝴蝶，来点缀我们的生活吧。你将需要一张彩色正方形纸，一颗耐心。第一步，准备一张正方形纸，将白色面朝上，边对边对折。再打开。第二步，将纸的左侧边缘找到16:3的点，沿该点水平往上折。第三步，将彩色纸层的两边角往后折进。第四步，将纸翻面，在纸的上部找出1/8点，沿该点往下折。将两侧角往后折进。第五步，将纸的左侧折到右侧，第六步，将纸的下部沿中间已有的折痕打开压平，第七步，将纸翻面，将上部打开压平。第八步，将角折到上边的中点，再展开。第九步，沿折痕从右侧两层纸之间打开压平，左侧相同。第十步，将右侧上层的纸向上拉起。在水平折痕下面重叠后压平。第十一步，将上下翅之间的小角做内翻折。第十二步，将纸向后对折，沿两点的连线将翅膀往左翻。另一侧相同。第十三步，将翅膀与身体之间的角折进身体内部。第十四步，打开翅膀，整理身体，使之立体。将头部压平后往后翻。第十五步，
将右下翅的彩色纸层往后折进。左侧相同。第十六步，将右下翅的左侧角往后弯曲的折进。将后面多余部分往里折进。捻成一个弧度。左侧相同。第十七步，将上翅上部的小角往后折。你知道吗？蝴蝶、蛾和弄蝶都被归类为鳞翅目，它们从白垩纪起随着显花植物而演进，并为之授粉。